别这么想，啊！没事儿，肯定没事儿，我孙子一定会好起来的。别这么想，会好的。谁说你爸不会放弃的？啊！我儿子这样他就足了。你自己想想，你爸那个人他怎么可能放弃呀？是不是？都在尽力吗？刚才你也看见了，两个医生守着咱儿子，咱儿子肯定会渡过难关的。姐走了，那我们走了。这孩子不会出什么事儿吧？跟变了个人似的。看着我孙子这样，谁心里边好受啊？我得给德顺打个电话。看他能不能回来一趟。别呀、啊！刚到美国，什么事儿还都没办呢，你现在让他回来，孙子没救了。那是你没瞧见呢，江天这样，他万一要是出点什么事儿怎么办呢？你到时候你怎么跟人家德顺交代呀？妈，就算我爸爸现在回来，也跟您也是一样干着急。那坐飞机也得十几个小时呢，是吧？就是，你着急忙慌的，你赶回来，回头没事了，你这不是白跑一趟吗？是吧？大妈，爸，您先回去吧，我担心江天儿。这儿您放心，有我盯着呢。回去吧，您。有事打电话啊。我们去盯着这个江天儿去。心他那样子。哦哟，于老板，你坐，四哥，弄哪能啦？啊？啥事儿把你睡着？呀，是路马过来看看你。我在外面喝了两个小时的茶，没有人理我，结果我就溜进来了。没想到看到于老板，哎呀，给点钞票，少买亏里个。为点钞票，哎，两个大项目赌啊！李总，侬嫂子金山银山讨饭吃，挖苦了吧？是站着说话不腰疼啊？侬个智商，别人不晓得，我还不晓得吧？意思，侬以为江董上马这两个项目真的是从普通身上开花？加大投资，深度开发，股东不出钱，员工出钱，上市啊！远水解不了近渴，这得什么时候的事儿？这么说不是漏我嘞？找风投啊！借壳上市，多融几轮资，方法嘛多的是。我们公司现在已经过了天使基金那个阶段，公司现在运营的很好。
打包国外上市。国外？我可听说江董在这方面早就下手了，只是我晓得最近哪能没动静嘞？啊，他有点私事出国了。那侬想不想把这件事情做成啊？侬要是想，我不仅可以让你马上上马这两个项目，还可以让你一夜之间跻身亿万元俱乐部。你这大白天的亿万元俱乐部，你只要让我两个项目能树立起来，守住这个资源，我们公司就成了一半。你的，侬给我滚吧！你说那要是真的，我干嘛不干？我来跟你说说怎么干。认识你，你哟，你也认识我。我是谁呀？江石头镇石头村的一个卫生院，你生了一个孩子，女孩。你生了个女儿，报错了。你不是喜欢喝酒吗？我请你喝酒。换一个安静的地方，就在这儿。你请我。OK。随便挑。那个。谁？啊。Grandma。She's gotta pay this bill. I don't know if you understand. She has to pay. No. You need to pay this bill. No more until you pay this. He paid.
Yeah. You're gonna take care of this? Okay. 回来呀，咱俩好好。You gonna take care of this? What? I know you don't understand English, but you have to pay this bill. Come on. 老弟儿。 What's this all about? It's the lady's bill. Wait, 这是她没结的账单。 She said that he's gonna take care of it. 她说你结账啊？ Me? Yeah, he's having a drink with her. She said he's taking care of the bill. 这疯了！多少钱？ 看我怎么。 Over $700. 700多了。干嘛呀？干嘛呀，江叔？她毕竟是我女儿的亲妈。Here comes. 叫过来说说呗，甭叫了，肯定跑了。你再说吧，行，等等，过来请客来了，找着就。 江天儿，快下来！哎呦，天儿啊！哎呦，天儿啊！哎呦，你怎么坐那儿去了呀，孩子？孩子，别，小心点啊！家属，家属，哎，情况稳定了，放心吧啊！谢谢啊，没事，谢谢。 Thank you.
宝宝在医院呢，你要是想见宝宝的话，姐姐陪你去，咱俩去医院好不好？你先下来。他叫我在这儿等他，他一会儿就过来了。谢师傅。哎，哎呀！哎呦，别动啊！我忍不住了，大哎呦！放开我！快点，快点，快点，快点！我觉得这个罗美娟她就是故意让你付这钱呢，付就付了吧，也没多少钱。哎，那不行，那咱就成冤大头了呀。不冤，哎呀，他呀就好占点小便宜，这点随你。哎，你不在这儿顺手把我给烧上了好吗？这哎，这是不是在房？这是在哪儿站着呢？你给我看看。这照片哪儿去了？照片哪儿去了？谁让你手那么欠给删了呢？没有，这是撤销了。这不是撤销了，撤销了。哦，撤销。这刚才他好像站一沿儿上，这什么情况？害怕孩子，我往回借。王姐，上医院，哎呦，快起来吧，孩子。行。听这个，哎呦，真有你的元素，能想出这样的办法。这叫未雨绸缪啊！事先啊，我就把孩子的声音啊，我先录下来，没想到这关键时刻呀，还真派上用场。哎，你别开了，你头露靠边停着，我这儿下去。好，你留神马路牙子啊。别！哎，曹阿姨，我求求您了，给我吧，你闭嘴！您别给曹阿姨，别给，就是别给我，您歇会儿，不是您坐这歇会儿。哎呀，您不是不给我，别摔着了。哎呀，这干嘛呀？曹阿姨把姜太太楼上她拍成照片发在家庭圈里了，给可不是。哎呦，德顺电话啊！喂。哎，嫂子，喂，喂，哎，嫂子，那刚才那个江天干什么呢？我没有啊，江天挺好的呀。啊，你放心吧，家里一切全都挺好的，就放心吧。女婿啊，那江天在楼顶上呢。您别乱说，曹阿姨，给我，喂。哎，德顺啊！哎，嗨，江天没事儿，还挺好。哎，是我让他站在楼顶上，给我孙子祈福呢。不是，你让他在那地儿祈什么福啊？你赶紧让我闺女下来。你激动什么呀你？我不过是让江天在上边做一个仪式，象征性的。嘿，严中啊，你老东西，你赶紧让我闺女下来啊！我闺女要出点什么事儿，我告诉你啊，我给跟你没完。那就看你了，有本事你把人给我带回来呀、啊！还不许我给孙子想想辙了，那是我亲孙子。行了。喂。哎呦，这我老东西，他江天没事吧？江天没事吧？没事，他啊，他挂我电话，这小子你。
还给您啊。好，大爷，哎呦，您可真是的。好，子兰，说这江天是不是中了邪气啊？邪气？啊？你什么时候见他这样过呀？啊，动不动就哭鼻子。他就是刚生完孩子，现在身体太虚了。哎，对，太对了。正是元气大伤的时候，那湿气邪气它就有可能趁虚而入。那你说怎么办呢？除邪。嗯，我想想办法。想什么办法？怎么除？我反正这个，反正我有办法。有什么办法？我先不告诉你。嘘，告诉我也不听。就你那办法，全都是幺蛾子。进来，不能这么看人呢。去看儿子。那你带我来这儿干嘛呀？我没病。没说你有病啊，我们就是没病啊。我爸甩手走了，也不管我了。孩子，你要这么说，可就不好了。那你就冤枉你爸了。这话不能这么说。带你来呢，就见见王大夫，有一种催眠疗法，哎，特别有效，就把你大脑那个波段啊，调到阿尔法波段，哎，产生一种啊，能令人宁静祥和的能量，对于这个小孩的免疫力提高啊，特别有帮助。对对对，袁树说的对，他就是让王大夫做了催眠疗法以后，就进去看咱们孙子的。说到孙子那个，特别精神，特别的炎症，说退就退了。后来咱们不是才把孙子从那个重症监护室接出来，是吧？而且天儿，我跟你说啊，这个不是每个人都行的，只有你、袁硕还有宝宝，你们三个人的频率波段相同，你只要参加这个治疗呀，能够利于宝宝的康复。对。没什么损失，哎呀，就在那儿睡一觉，也不打针，也不吃药。到了吗？那个，爸，袁叔，我们大家先进去啊。哎，好。嗯，妈，去吧。我就在外面等。啊，对，我们等着啊。在。姐陪你进去，来，让姐陪你进去。妈，你好，你是江天吧？你好，王大夫。来来来，这里坐。催眠疗法也不知道管不管用。管用，这心理治疗这都国外多少年了，很成熟了。但是心理疾病它也是病，该治还得治，你说是不是？江天哭上了，这怎么回事啊？是啊，
治疗呢。哭出来也好，想这些日子，这心里边憋了多少事儿啊。来来来，罗女士，我江叔让我为您准备了一个中餐的晚宴，希望您喜欢。能请到您呢，是我们俩的荣幸啊。我就给你个脸呗。好，您再给我一个脸。小意思，对对对，这是我江叔给您准备的化妆品，希望您能够青春永驻，貌美如花，风韵犹存。你的意思是我老了？没有，他的意思是说就是风韵犹存。我的有谁？他说什么？埋汰谁呢？埋汰你呢。我觉得大家都是新朋友嘛，对吧？一家人，对吧？这个礼物呢，就您就笑纳吧，好不好？行，那我就再给你个脸。但是我丑话说前面啊，将错就错是最好的。是。我养个小猫小狗还有感情呢，更何况。女儿，我已经养了20多年了。你的就是你的，我的就是我的，谁也别强迫谁，珍惜现在拥有的。让小猫小狗多一个人爱他们，那有什么不好的？是不是？天真，幼稚。对，罗女士，您就快点儿去认女儿去吧，她特别的优秀，她是个金牌的瑜伽教练。而且特别的孝顺。是，金牌瑜伽教练你就嘚瑟了，我女儿哈佛硕士我都没说什么。啊，厉害，先吃吧。来，我敬大家一杯。谁在说话我就报警了。江天儿刚进去哭了一会儿，然后现在睡着了。大夫说他有点产后抑郁症，再加上孩子的事儿，现在有点那个综合抑郁。那大夫说没说，如果这么治疗的话，什么时候才能恢复啊？没说嘛。别提，你还提，你这是故意的。我不提。
你的天儿姐，你怎么了？怎么了？哎，没事儿。坐。怎么了，天儿先生？这个又哭了。袁硕，又气我们家天儿是不是？误会。天儿，对不起啊。行了，出去。你们聊啊。天儿啊，怎么了，天儿姐？别哭鼻子了。天儿姐，你知不知道能量场呀？你的能量场啊，能影响到你周围所有的人。俗话说，好事成双，这都是能量场的作用。你的情绪好呢，你的能量场就上升。你说，你想不想让咱宝宝赶紧好起来呀？嗯，我当然想了。所以说呀，你要是心情不好，宝宝是能感觉到的。那你的坏能量场影响到他，他抵抗力还能好吗？你是他妈妈，这叫母子连心。哎呀，来，我把这个吃了。来，把卫生纸给我吃了。来，哎呀，水。我跟别人撞车那事儿，天儿你知道吧？我记得，是吧？你说我一个字儿一个电话没敢往家里打，我妈她千里迢迢跑到我家里来，她怎么知道的？对呀，她说我晚上做了个梦，我心里特别不踏实，我就跑来了。对上了，所以说你的心情要变好起来，宝宝才能好得快呀。你总不希望咱宝宝天天都哭，对不对？不喜欢孩子哭，对，你要心情好，不许再天天哭了。嗯，按我说的，下一个。吃苹果，你开心了，你儿子才能开心。卡特，跟丢了。我小叔在美国人生地不熟的，你答应过我帮忙找到罗美娟的呀。哎呀，江宁，我跟你说，现在啊，天天追罗美娟太辛苦了。我跟江叔东奔西跑的，哎呀，难免就跟丢了吧。这样吧，你呀，就求求我，我就把事情的来龙去脉全都告诉你。你没事儿吧？大半夜的，我小叔还没回家，你是真不着急是吗？哎呀，你小叔他什么身手啊？是不是啊？一般的人对付得了啊？我依稀还记得在瑜伽馆的时候啊，他打我那一拳。但是，我记得更加清楚的是，你给我送的那个冰冰的膏药。卡特，你还有心情开玩笑啊？我告诉你啊，我小叔现在是语言不通，你知道吗？如果他要真的丢了，我跟江天我们俩一定不会放过你。哟，你是真生气啊？啊？好吧，我不逗你玩了啊！啊，我们已经找着罗美娟了，好吧？现在啊，我们就展开攻势，把她带回中国，你就放。你干嘛呢？真不要脸！大半夜的跟江天聊什么呢？啊？都听见了？瞎逗什么呀？汇报不睡觉？汇报工作呢？汇报工作？几点了？汇报工作？这让江天知道了，我哎呦，好啊！今晚你睡沙发，我睡床。哎呦！于总，
这搞定股东只有靠江董了吧？沈阳说的没错，股东们不注资，以我们现在目前的预算，旅游和早教项目根本没办法搞起来。是啊，股东要是不注资，还有什么必要开股东会？所以要和江董汇报了，让江董亲自出马。这吴淡如和马翔最怵江董。邵阳，江董在国外啊，什么事儿都江董，那找你们来干嘛？江总走之前让你们协助我，你们就这么协助我？不是，于总，这您要没办法，那我们就更没办法了。就是啊，人家不掏钱，那我们能有什么办法呢？你们出去吧，我不愿意听牢骚，我想静静。江天的情况并不是个例，很多孕妇啊，在生完孩子之后，一定程度上都有心理的问题，我们叫做产后抑郁症。江天的情况比较特别，她在生完孩子之后，孩子生病，这样让她的心理达到了崩溃的边缘。那现在这个药物治疗对她应该有作用吧？当然有作用了，但主要还是靠家人的关爱。其实江天这孩子从小最依赖他爸爸，可是现在正好他爸爸就不在他身边。他爸爸这人太可恶了，你说关键的时候他不在，我跟你说，你不知道他爸干嘛去了呀？不是他，行，现在先不说了。大夫，我听说治这种病还得用电击呢。什么呀？正规医院怎么会有电击呢？你们江天远远没达到这个程度，我对他的治疗主要是心理疏导加上药物的配合，这样呢你们家人啊可能要受点委屈。心理疾病他也是病，他是个病人，需要你们家人多多的包容。有什么事情的话及时跟我联系。行，那以后我们江天的事就拜托您了。我一定会尽力的啊。那您忙去吧。哎，我说要不还是给德顺儿，得给他发个，我想给他发个微信跟他说一下。你别告诉他呀，那我孙子的命也重要。你别捣着乱了。